千万向前冲，理财放轻松。欢迎收看股市权威。今天是这个礼拜的第一天，那其实呢也要进入到2018年的最后倒数了。扣除掉今天呢，其实今年也只剩下四个交易日了。那所有的好的不好的都即将要成为过去。威扬老师在昨天礼拜天，那大部分人呢应该是休了一天的国定假日。那威扬老师带着我们的团队跑到南部高雄，再跑到了中部台中，连跑了两个地方跟大家见面，那分享了一些2019年我对行情的规划，还有呢最重要的其实是在一些平常很想要多告诉你们的一些操作的观念心法。其实大部分的投资朋友假如呢时间有限，能够来研究股市的时间不多，大部分其实也是把时间用在呢去找寻所谓的潜力股，或者说的直白一点，想要去找一些标股名牌。那我想这也是很多人会来参加讲座的其中一部分原因。可是就如同我在讲座当中呢告诉所有的投资朋友，其实我真的认为呢，对于投资人来说，你最重要的绝对不是所谓的股票代号，也就是说呢，影响你在股市当中赚钱或赔钱的关键一定不是名牌。因为如果你们需要名牌，就像现在你电视打开也有，你报纸翻开也有，你杂志到便利商店书局翻一翻也有，每天都是名牌，更何况现在进入到通讯软体这么普及的时代，每一个人大概呢手机里面都加了很多 LINE 的股票群组，或者很多分析师的 LINE 的 at 这个平台。那你得到这么多这么多这么多的名牌股票，真的有因为这样子发财累积财富赚大钱吗？那如果没有，你是不是应该趁着呢今年都要结束了，好好的把今年自己的投资总成绩单做一个回顾。这个回顾呢不是只在看说赚多少或亏多少钱，数字当然重要，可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其实是要找出自己交易上面有什么优点，有什么好习惯，那同时也要找出在操作上面有什么缺点，有什么坏习惯，那把好的习惯呢保持下去，把坏的习惯改掉，这个很重要。否则说实在的，我相信呢你们也看过不管是自己或身边的朋友亲人，台湾有太多投资人在股票市场当中已经打滚了二三十年，可是呢到头来去问有没有赚钱，还是没有，然后现在还是一直很想要找到下一档名牌，这样其实是让时间一直空转，很可惜。人一生有几个二三十年？股票有行情的时候你要全力把握当然是对的，可是呢你要用正确的方法来操作。所以我平常能够在我的节目当中能够跟各位分享的我就尽量分享，但是每一天每一天的节目时间真的很短，我也不可能从头到尾都在跟你讲一些投资的观念，都没有解解今天的盘或解解今天的个股，所以我只能找一些有限的时间穿插。因此呢第一个我建议各位，我的节目请你一定要每天看，会对你有帮助的。威扬老师做的投顾节目跟坊间一般的投顾节目品质内容风格是完全不同的，所以请你也不要拿我去跟一般投顾老师做比较，我们根本是不同世界的人。那第二个呢，年底岁末到了，我真的希望大家呢好好的把今年你所做的每一笔投资重新去做一个检视。那有太多人都是重复一些呢比较不好的习惯，所以呢我常说一句话，如果你行进的路线不变，那么你沿途看到的风景也绝对不会改变，那么你最后到达的终点也当然还是会一样。
所以如果你投资的方法习惯没有改变，过去赚不了钱，未来如果没有改变，得到的结果肯定也会是一样的。好，把这个想法弄通之后，再来找名牌，那个名牌对你才会呢事半功倍。好，那最近呢盘面当中比较热的族群，包含像 5G 到散热到电池，这几个族群大概是目前电子股当中呢比较不会受到景气面的影响或者是贸易战的影响。好，那我们看长元科，这个是锂铁电池股，这一波在11月底发动行情之后，一路呢迅速的推高来到了63块，波段呢一下子就涨了30%多。好，那涨高之后呢，最近呢已经开始进入到呢横向的整理。好，那这种整理形态呢，其实是一个很标准的强势整理。强势整理呢，就是用时间来等空间，大涨过后做一个横向的波动，让技术指标包含 RSI、KD 压回，重新呢回到低档区，去蓄积下一波再攻的能量。好，这种技术面指标的拉回，就类似呢你要射出弓箭之前，你要一个拉弓的动作，好，拉弓的动作，让指标呢往下去做收敛。那同时呢，所谓的时间换取空间，就是在于正乖离率过大的风险。那原本我们看到急涨过后，股价呢沿着五日均线上涨，可是呢距离月线乖离是不是慢慢拉大？拉大之后呢，如果急攻，那很容易呢就会有获利了结压力。因此呢最近采取横盘的方式，是不是慢慢的就等待月线向上垫高，逐步的靠拢。好，那这个礼拜预估呢三线会合一，就五日、十日、二十日三条均线会再次的纠结在一起。好，所以目前呢保持量缩均线纠结是很漂亮的。那三线合一，这是技术面的一个讯号。接着呢在本周三线合一纠结之后，到了下个礼拜就进入一月份了，所以一月份呢就又开始要来准备十二月份营收的检验。好，那因为在先前呢长元科十一月的营收呢高达1423万，好，这个单月的数字是超过整个第三季的加总。好，那长元科前三季都还没有赚钱，是亏损的公司，那么一档转机股当然呢在财报上面会最先从营收开始出现转变的讯号，但是这个转变是单一一个月而已，还是能够有持续性？好，这个就会变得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毕竟呢，没有赚钱的公司，只要有任何基本面数据低于预期，往往就是一阵猛烈的修正。好，所以在这边做一个高姿态的整理，不表示它一定能够呢上攻，这个你要分清楚。整理到尾声不表示它一定能够上攻，那关键在哪里呢？关键就在于十二月份的营收它能够做到多少数字。好，我说了这个十一月的营收已经是大幅度的成长，跳高到1400多万以上，那十二月营收只能比这个高，而且呢比十一月高还不够，还不够，它必须呢比市场法人预期的还要更高，那股价呢才有机会在整理过后呢展开新的一波攻击。那如果营收数据比较差的话，那不排除呢三线合一之后反倒往下修正，往下修正，那修正其实也不是坏事，往下一修正的话呢，前面58 59 60以上买进的人可能就会有大部分呢面临停损，因此就会达到呢把短多洗出场的目的。好，那往往停损卖压出来之后很容易就会出量，好，那出量呢才能够让大户呢去进更多的筹码。好，那因为毕竟不管十二月营收高或低，长元科呢明年似乎有很大的订单在后面等着，因为在十二月份的法说会当中呢，其实公司有提到接到了一些大厂的订单，那这些订单让公司有信心明年的营收是能够呢创历史新高。那
过去历史的高峰呢，大约在 1.7 亿。啊，如果真的创了历史新高，那恐怕就是 1.7、1.8、1.9 甚至更高。哦，那对比今年哦，只有几千万的营收，这个是一个相当大幅度的成长。好，所以我认为短线呢，哦，可能会受到12月份的数据影响，哦，来做一个表态，往上或往下洗盘。好，但是中长线我的看法呢，哦，仍然是非常非常乐观的。哦，所以目前来说，家族朋友因为之前在40几块的时候都已经进场布局了。好，那涨高到这边来说，我们基本上呢，在超过50块之后呢，也就不再去做追价。好，除非呢真的有一些比较突发的利空急速的压回，否则这边来说，因为已经脱离成本区，所以就是持续的观察等12月份的数据。好，那另外呢，在这个电池股的部分，今天新能高涨停板。好，那其实呢，这一波新能高，我们呢利用呢在拉回整理的过程当中，上个礼拜趁着呢它回来测试前高平台警戒以及十日均线的时候，威扬老师呢亲自带了几个会员再次呢进场布局。好，那因为这个位阶来说，它不是一个非常适合大家去做长期投资波段投资的位置。好，毕竟当初我们是在呢30块这里去做切入的。好，那涨高之后出清一趟。好，那从技术面的一个角度来说，第一波高点出现之后拉回整理，然后突破创高再回来测平台颈线，这个往往是一个中段整理上面一个很不错的切入点。好，也就是说呢，在过高之后再回来测形态的颈线。好，所以在上周呢，魏扬老师有利用呢新能高拉回来在十日均线跟平台颈线附近的时候，亲带会员再次的进场，这个就是我们操作的一个积极度跟灵活度。好，那也很开心哦，今天呢新能高股价呢顺利的攻上涨停板锁住了。那以今天的涨停价 47.3 来说，或者从技术线图上面来说，这个毫无疑问的是历史的新高了。好，那目前当然呢，如果纯粹就本益比的评价角度来说，新能高呢并不低，我觉得它不是一个特别便宜的股票，所以风险当然也是有的。但是我记得我跟各位讲过，现在因为年底到隔年初这种做梦行情，很多股票啊市场上可能就会有一点一窝蜂，就是热潮，大家就去追就去抢。那台湾很多股票本来就是小型股，如果筹码又有限的话，很容易呢涨的时候就会超涨，就会有多喷出的一段。那当然多喷出的那一段你说有没有风险，当然风险是变比较高，但是呢只要保持住操作的灵活度跟能够严守纪律，其实这种主流的股票有时候多喷出的那一段啊，速度反而会很快很快。好，所以基于这样的原因，我们在上周呢去切入了新能高。那今天股价创高之后，上档已经完全没有压力了，海阔天空。好，那现在接着走的就是筹码战。好，那我认为这一波新能高呢仍然是盘面当中电池股族群里面会最重要的一档指标股。好，那这个是呢最近比较受到市场关注的两大电子产业主流，一个就是在散热，一个就是在电池股。那如果你目前呢没有跟上行情的主流，一定会觉得说好像呢盘面怎么轮动跟你没有什么关系，这很正常。因为最近我不是刚办完全省的几场讲座吗？包含昨天，大部分投资朋友手上的持股都是呢过去的旧主流，像瓶盖股很多，像电子涨价概念股的矽晶圆被动元件，这也很多。可是最近如果你把资金仍然放在那些旧的主流上面，而不是换到新趋势的股票当中，这一来一往之间的财富差距会非常非常大。因为新的股票就是一直涨一直涨一直涨，那旧的股票呢偶尔有反弹，可是反弹之后呢又套住新的筹码又转弱，来来回回的，其实呢太辛苦了。所以年底到了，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脑袋要更新，操作观念要更新，你的持股也绝对要更新。太弱换强，除旧布新。这个礼拜好好的来找威扬老师，我们把握这个机会呢，全力协助你把持股调整到一个
明年能够呢重新开始出发的最强阵容。欢迎大家呢跟上我们脚步，休息一下。大家好，我是郑明娟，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改版喽，黄金。券基金投资商品最新的资讯全部都在最专业的理财节目，只要钱长大，掌握第一手的投资趋势，请锁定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周一至周五上午九点到下午一点半，非凡抢先报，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台商业台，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每天看这么多的数字在跳动，经过比较就会有意义。外行在看热闹时，内行的已经在看门道了。钱所衍生出来的食衣住行，这就是财经。全世界的任何风吹草动所产生的蝴蝶效应，就是我们要告诉你的财经。非凡商业台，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到十点，股市现场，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最近电子股呢，从 5G 到电池到散热哦，这几个族群呢，其实轮番表现哦。那个股呢，强者恒强。那相对来说呢，其实很多投资朋友的操作习惯哦，往往都是哦，等到股价呢大涨了一段之后，才去注意到。那注意到之后呢，才开始去研究或者是考虑要不要买进。那等到真正行动买了股票之后呢？往往可能已经是呢接到股票的最后一棒，已经呢走到了陌生段，甚至有些呢都已经开始进入到回档修正的才切入。所以投资朋友手上套牢的持股，其实你一定要去想想，这当初是什么情况之下买进的。我是非常非常的有感触啊，因为从昨天我们到公司加班，昨天我们高雄台中演讲，演讲完回到台北都已经晚上了，我们还进公司加班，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呢，帮很多支持我们的投资朋友做持股诊断。到今天我们持续在努力的赶工当中，希望就是能够尽早帮你解决你原本持股套牢问题。而其实这些持股套牢的现象，大部分都大同小异，大部分都大同小异，大家套住的标的或许不太相同，但是呢，当我去看那些标的的时候，我都发现你们的成本往往都是在股价几乎接近在最高档的附近，那就表示呢，主流股在哪里？其实散户也知道，只是呢，大户跟法人早就买完了，都已经拉抬大涨一波，快要开始获利了结的时候，散户才开始注意到主流股在哪里。那等到散户愿意进场买的时候，大户跟法人刚好获利下车，所以散户总是在这样子的宿命循环当中呢，
买进的是不是主流？是，但是呢，都是用呢高价，甚至呢历史天价去买。那套牢了，追高了，下跌之后，因为又开始迷信基本面，因为你买进的如果是主流股，所以当股价在下跌的时候，你会开始用一些主流股、主流族群的基本面来安慰自己，因为怎么样怎么样看好，所以因为怎么样怎么样未来还有机会成长，所以不要卖，结果就赔 10%， 然后还是不卖，接着就赔 20%， 然后仍然是不卖，然后 30%， 你就完全就放弃这档股票，最后就是 任由这些个股自生自灭。有的就更惨，跌 40-50% 以上，有的运气好赔了 30% 你没卖，后来又可以呢涨回来，回到你的成本让你解套。所以搞了半天，其实很多散户股票套了之后，最后在等的是什么？最后等的是什么？其实散户自己也不知道在等的是什么，纯粹就是交给命运来安排来决定，运气好就能解套，运气不好那就不管它了。做股票不能这样子，这样怎么会赚得到钱呢？真的请你们听威扬老师的话，我全省这么多场演讲办下来之后，我已经不知道看过多少个持股诊断了，真的几乎都是这个样子。所以2018行情本来就比较波动了，如果你的操作纪律又不够好，该买的时候都慢好几拍，不可以追的时候偏偏要去追，买错了追高了跌下来又不停损，这个习惯如果没有改掉，2019会很可怕哦。你们也知道2019所有现在全世界的景气大家预测都是要走下坡的，所以明年的挑战一定比今年更大，景气就已经要趋缓了，资金还在持续收缩，全世界现在都要准备升息，所以明年的股市挑战会很大，所以你要准备好怎么样来迎接2019，你知道吗？就是汰弱换强，除旧布新。好，那我们最近呢有买有卖，就是呢在帮助家族朋友从这么多的族群类股当中呢去挑出主流股，而且在正确的时候去做买进。好，比如说最近呢散热股大家也看到，很强对不对？这是主流，这是族群，可是你要现在才去追吗？因为每一档散热的股票几乎都已经大涨上去了，好，不管是高价位的、中价位的、低价位的，每一档几乎都上去了。那都涨了一段之后，接下来能够决定涨到这个地方之后还能够再涨一段的，或者是涨到这里就已经接近满足点或压力区然后要修正的，这会取决在什么条件？就是基本面。谁2019年获利成长的数字高还没有反应完的，即使已经涨一段它都还会再涨，可是有一些散热的股票说真的只是瞎起哄，别人涨就跟着涨，其实呢营收获利明年呢没什么看头，你如果追错了下场当然就不好。这个就是专业能够帮助你的地方，因为你可能讲不出来啊，我讲超重双红泰硕、奇宏、建策、建准，我随便这样一讲，好几档都是散热的股票。你知不知道这些公司明年谁的营收获利成长大，谁又接到了什么订单？那谁的其实业绩表现预估只会普普通通？如果你没有办法分清楚，只是因为贴上一个散热标签，那好像散热股很强，你就去追，那当然赚不到钱，当然每次就是因为这样被套牢啊。这个就是专业的价值。专业的力量，那所以我跟各位讲这一番话，就是希望也提醒你，今天呢泰硕已经又创高了，那技术面这当然呢目前它就是均线呈现多头排列强势的格局，可是乖离率也在拉大当中，所以我用泰硕就刚好可以举一个例子让你懂，说技术面它是不是走到了一个很关键的位置，因为涨多会不会有修正压力？会嘛？可是这个修正，假如是高成长的公司，你要逢低赶快去做加码或买进。可是如果是乱涨的公司，这个修正可能就是转弱下跌的开始。那你能不能分辨得出来？
不只是这一档股票，我讲的是所有的股票，当它涨了一段之后，你能不能分辨得出它接下来会怎么走？这个绝对取决在明年的业绩够不够强啊。好，那就像我们讲到连接器的宣德，这个市场上很少人在跟你谈，但是呢，我们领先几乎也是独家的跟你讲。讲完之后呢，到现在已经呢五连红的走势，也是创高。好，那宣德到底在涨什么？你知不知道？其实宣德每年只要涨的时候，市场上总是呢会把立讯入股或立讯灌单的故事这个题材重新再讲一次。当然我也不例外。好，可是我要告诉你的是，除了过去你们所熟知的立讯入股、立讯灌单之外，明年的宣德，明年的宣德，在几个部分来说都会有一些新的发展，包含呢在云端伺服器，包含在电动车，包含在声学元件，包含在防水的 Type C， 都会有一些新的发展。那当然它具有转机，可是呢，这个转机的力量 有多大，取决在于明年它 EPS 能够到底缴出什么样的成绩单。如果你想知道这个答案，你想知道正确的数据，你想要知道宣德的合理目标价，你想要找到宣德的买点，你今天把电话拨通，魏阳老师的团队会带你完成梦想。百万大作战的计划，本周是你难得的最后机会。我们即将呢专案到本周截止哦，百万大作战还没有把电话拨通洽询的朋友，把握这个礼拜，祝大家操作顺心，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周一至周五上午九点到下午一点半，非凡抢先报。